大家好，我叫吕蒙超，是Dubbo的 Committer，很荣幸今天下午能有机会给大家分享我们的 Dubbo Go Pixiu。 Dubbo Go Pixiu 这个项目呢，是一款基于 Dubbo Go 的云原生高性能、可扩展的微服务 API 网关。借助 Dubbo Go Pixiu 呢，我们可以非常轻松地实现那个对外暴露Dubbo 集群的服务能力。 实现跨语言的调用和集成。然后今天呢，我会介绍一下貔貅的特点，它的多协议转换，以及在Dubbo Mesh 的探索和未来规划。首先来看一下这个貔貅的简单介绍。2019年，貔貅项目提交了第一行代码，然后。 我们开始实现第一个就是 HTTP to Dubbo 的功能。然后，2021年在这个 Dubbo Go 社区的支持下，然后貔貅进入 Apache， 开启了新的里程。2022年，貔貅的 0.5.0 版本发布，在这个版本之后，意味着貔貅在 Dubbo 代理层面的功能基本上完善了。然后，2023年，我们实现了更多的Dubbo 协议间的互相转换。 在这个配置、安全性、可扩展性以及可观测性上有了很多的改进。那么貔貅可以做什么？首先，作为一个 API Gateway， 它肯定是支持 HTTP 的代理。然后，第二条也就是最主要的，我们支持 Dubbo 2 Hazen 协议以及 Triple 协议的代理。同样的，我们支持Dubbo 的。 接口级以及应用级的服务发现，然后剩下是一些常见的路由、健全、限流，以及基于 WASM 的这种插件机制等等。然后呢，这个是貔貅的架构图。那个我们以一个 HTTP to Dubbo 的场景为例，左侧是这个 client， 这个 client 发出一个 HTTP 请求。 经过貔貅，最终到达这个上游的 Dubbo 应用，然后把响应返回给这个调用方。一个client 的一个 HTTP 请求发出之后，会首先到达这个貔貅的 listener。这个 listener 呢是貔貅的 入口。listener 支持 HTTP 以及 Dubbo 和 Triple 协议。在这个请求进入到 listener 之后呢，会到达 router。 然后找到对应的上游集群，然后这样就可以发起一个对这个 Dubbo 应用的调用。然后这个 router 除了静态配置之外，然后我们还支持基于注册中心的自动服务发现。在一个 Dubbo 应用启动后，Dubbo 会把自己的那个元数据存放到这个注册中心中，然后貔貅在启动时会。 用到一个模块叫 adapter， 然后这个 adapter 在那个启动之后会自动的去这个注册中心中拉取对应的元数据，然后把这些元数据转化成貔貅的 router 中的一条条路由，然后这样我们就可以避免非常多的这个手动配置，在经过 router 的负载均衡和健康检查之后。 会到达一个 filter 链，这个 filter 链实现了比较丰富的功能，比如说健全、限流以及日志。最后呢，会到达一个叫 clients 的filter，这个 filter 呢会根据这个请求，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场景是 HTTP to Dubbo 的，然后这里就会自动选择一个可以进行 Dubbo 调用的 client， 然后这个。 Dubbo client 会去调用这个上游的 Dubbo 应用，最终把这个响应返回给这个发起 HTTP 调用的 client，这个 client 同时当然也支持这个 Triple 和 HTTP 的，可以根据这个协议自动去选择。那么这个就是貔貅的整体架构。然后下一部分呢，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貔貅的多协议转换。
Pixiu 主要Pixiu 作为专注于 Dubbo 的代理，然后我们主要支持以下几种比如说 HTTP 是 Pixiu 对外暴露服务的主要形式，然后还有 Dubbo 2也就是 Hessen 协议，是基于这个 TCP 的一套 RPC 通信协议，然后它是紧凑灵活并且高性能，在 Dubbo 2的时代得到了比较广泛的应用，然后是 Triple 协议呢，是这个 Dubbo 3发布的面向云原生时代的通信协议，它基于 HTTP2， 然后并且完全兼容 gRPC 协议，原生支持 Streaming 的通信语义。然后从这个 Triple 协议开始Dubbo 还支持基于 Protobuffer 的服务定义与数据订阅数据传输。那么呢那么接下来讲一下这个 HTTP2 Dubbo 2。其实在没有Pixiu之前， Dubbo 也是有实现一个叫泛化调用的功能，就是你没有比如说对于 Dubbo 2的话，你没有那个服务定义，你依旧是可以作为一个 client 发起请求的，然后我们称之为叫泛化调用。这个泛化调用呢会去构建一个泛化专用的 service， 然后呢在第一次发起请求的时候会有一个懒加载的过程，就是会去连接这个注册中心，拉取对应服务的元数据。这一步耗时会比较久，然后接下来就是做序列化，然后发送请求，接收响应，这么一个内容就完成了。然后但是呢，泛化调用在一定程度上能够让你在没有那个服务定义的情况下去调用 Dubbo， 但是它依旧不够完善。那么呢，我们Pixiu在第一个实现的 HTTP to Dubbo 的这么一个功能中，对这块功能做了增强。首先我们对这个泛化的 service 做了池化连接，然后并且刚才有提到有一个 adapter， 然后会提前把这个左边这个第二步对应的这些服务源数据拉取出来，这样首次调用的那个实验就没有了。然后最后也是最重要的，Pixiu作为就是Dubbo 的泛化调用是没有办法直接对外的，那么Pixiu可以做到以 HTTP 的形式把这个服务暴露出去，然后并且能够通过 filter 增加丰富的能力。然后第二块是这个 Dubbo 3.0 的 Triple 协议。代理 Triple 协议并不像刚才提到的 Dubbo 协议那么简单，因为Dubbo 2所采用的那个序列化 Hessen 协议，它本身是一个虽然它是紧凑的，但是它其中的信息并没有丢失。然后像 Triple 用的这个 Protobuffer 的序列化协议，为了极致的性能，它是把那个报文中的字段全部都抹掉了。然后这也导致，如果你想要反序列化，你就必须拿到原始的那个IDR 的定义，否则你是解析不出来的。然后对于这个情况呢，Pixiu 在这方面用到了一个叫做 gRPC reflection 的功能。然后在这个Pixiu发起调用之前，会去向这个对应的上游服务，然后去请求这个protobuffer 定义的元数据。这样的话Pixiu就可以正确的去那个把这个数据序列化，然后给到上游，然后同样接收响应反序列化这样。然后这里有一个小故事，就是去年那个阿里云有这么一个需求，就是他要把这个 Kubernetes 的 API 对外暴露出去，然后呢就找到我们，想要借助我们这个 HTTP to Triple 的功能，然后把这个 API 暴露出去。但是呢，在实操的时候发现一些问题，就是 Kubernetes 的 API 它是用这个Go-Go-Proto 这个组件然后来编译出来的。然而这个 gRPC reflection 由于某些原因它并不支持，所以呢为了支持这个这种形式的代理，所以
所以我们也支持基于就是提前引入 proto 文件的这种形式，然后最终让这个需求得以完成。然后下一部分是这个 double 和 triple 协议的互相转换。刚才有提到这个 HTTP to double， 也提到 HTTP to triple， 但是这种都是七层代理协议，然后在四层我们也有做，比如说 Pixiu 的 listener 监听一个 double 协议，然后一个 double 请求过来调用到 Pixiu 是可以把这个请求转换成 triple 协议调用出去的，然后同样的这个 Pixiu 去监听一个 triple 协议，然后也可以调用到 double， 然后这几种协议之间是。 可以互相转换的，然后这个就是貔貅的多协议转换，然后下一部分呢是这个貔貅社区在 Dubbo Mesh 方向的探索，在我们做这个事情之前，Dubbo 目前已经实现了这个proxyless 模式的这种service mesh， 然后但是呢。 在有个场景下，那个是存在一定缺陷的，就是Dubbo的应用级发现的时候，会因为缺少这个服务的映射，也就是说这个Dubbo 的 interface 到这个host 这一层映射，然后导致这个 proxyless 没有办法正常运行。那么呢，我们在这方面做了一些探索，就是我们fork 了一个Istio 的版本。 然后在就是关于这个点做了两项功能，就是服务映射和服务元数据。然后一个应用启动的时候，会就是这个provider 启动的时候会把自己的这个元数据发送到这个Pixiu 的 control panel， 然后我们会把这块信息存到这个 Kubernetes 的 API server 中，然后存储到之后呢，会有一个CRD 的 controller， 然后接收到这个请求之后，会在本地维护一份这个服务映射的这个缓存，然后经过一系列的转换之后，最终会发布一个事件给到对应的 consumer， 然后这样这个proxyless 的功能就基本上是可以使用的。然后最后一部分呢是貔貅社区的未来规划。首先在协议支持方面，我们会继续增强和完善 double 和 triple 之间的互相转换和代理，然后优化我们的 API 设计，以及做一些配置简化之类的工作。 然后是这个可观测性与安全性的方面，然后貔貅将加强对这个系统性能，然后服务调用等的可观测性，然后以满足原生环境的要求。然后呢是在性能优化方面的，然后接下来我们会对针对这个网络层，然后以及服务发现负载均衡各方面做进一步的性能优化，然后同时呢我们也将不断的扩展功能，然后比如说支持更丰富的 API mapping， 就是像我们的那个 HTTP to Dubbo 或者 Triple 场景，能够以更自由的方式来把这个 HTTP 请求转换成Dubbo 应用可以接收的请求。最后呢。 貔貅也将保持社区的活跃性，然后与那个开发者紧密合作，共同解决问题，推动技术进步。我今天的演讲就到这里。